x 平方 y 乘以 a 减2加 xy 平方乘上 2a 减 a 平方。因此第5题原式等于运算式前后有两项，前面 x 平方 y 后面 xy 平方，所以前后可以提出 xy 的公因式。而 a 减2和 2a 减 a 平方，我们先把 2a 减 a 平方我们先把它化简，于是原式等于 x 平方 y乘上 a 减2，第一项先保留不变，加上我们后面把 a 提出来，所以 xy 平方乘以 a， 提出 a 以后变成2减 a， 可是前面是 a 减2，后面2减 a， 所以我们继续前面保持不变，这时候 x 平方 y 乘以 a 减2，把2减 a 变成 a 减2，这时候前面多一个负号，所以加变成减，因此减 a 写在前面 ，axy 平方乘上 a 减2，结果等于前后两项，前后都有 xy， 前后都有 a 减2，所以我们提出公因式 x 乘 y 乘以 a 减2。这时候前面还差一个 x， 所以前面是 x， 中间减号 x 乘 y 乘 a 减2，所以后面还剩下 ay。因此化简的结果变成 xy 乘上 a 减2乘以 x 减 ay。这个第5题。第6。4k 乘上 x 减 2y 的平方减 12k 平方乘以 2y 减 x， 原式等于前面 4k 后面 12k 平方，所以前后有公因式 4k， 前面 x 减 2y 的平方后面是 2y 减 x， 所以括号里面前后相差一个负号，所以我们先把前项先保留，所以 4k 乘上 x 减 2y 的平方，我们把后面括号 2y 减 x 变成 x 减 2y， 所以多了一个负号出来，负变成正，因此加 12k 平方乘上 x 减 2y， 于是前后提公因式4跟12提4出来， k 和 k 平方提 k 出来， x 减 2y 平方和 x 减 2y 提一个 x 减 2y， 于是我们比较前后两项 4k 乘上 x 减 2y， 于是前面还剩下 x 减 2y， 中间加号 12k 平方提出 4k， 结果还剩下 3k， 括号提到前面了，所以后面只剩下 3k， 因此化简的结果变成 4k 乘上 x 减 2y 乘上 x 减 2y 加 3k， 这是第6小题。